位于苗栗虎头山的通霄神社，从日治时期保留至今，鸟居和石灯笼让人有种未出国感。不过，在广场前的简易厕所近日引来话题。公厕前方有洗手台跟镜子，看似正常不过，但往后一看，男生尿斗竟然只有一片隔板。先前受到凯米台风影响，导致小便斗遮光板有一面都被强风吹落。上去山场也有女孩子在那里不好看，看起来是比较不好看的，因为如果有这边的厕所也很多啊，再走一段路不会差到哪边去。厕所的标示要让人家比较容易看到，比较好找，比较不需要纳凉坐在那边。男生想要方便，反而造成更多不便。而上个月举办的通霄沙雕艺术节开幕至今，累积破万观光人潮，也带起周遭的观光景点。而通霄神社距离沙雕节仅有6分钟车程，但检因公厕毁损，也有民众认为破坏景观。我是觉得颜色不搭，很突兀啊。因为其实你如果要放公厕是好事，但是就是要符合，因为这周边其实还蛮漂亮的啊，就那2座蓝色的就怪怪的。对此，通霄镇公所回应，为了保持虎头山门面整齐和雅观，会先进行修复。不过，民众开心来观光，却隐藏曝光风险。上厕所上到一半，若有民众经过，恐怕会超级尴尬。三立新闻吴俊贤、沈明志、屈道云苗栗报道。